今天我给大家来一份干炒牛河，保证你吃的停不下。对，我们来一个鸡蛋，放一点点盐巴，鸡粉生抽，好抽，点点香油，再来半勺的这个生粉，腌一个20分钟，它就变得很嫩了。大家很多时候炒河粉的时候是没有加鸡蛋的嘛，加完鸡蛋的话，反而会增加里面的原料的这种感觉。另外一个呢，它不会粘锅，这个热锅把油在锅里面给它扬一下，牛肉把它拉下来油。为什么牛肉那么嫩的诀窍其实就在这里。我们把鸡蛋倒进去，这时候下洋葱，这个时候呢要把河粉放进去，在锅里面先把它煎透它，最后再来调味，否则你一调味下去呢可能会粘锅可能会粘锅。把这个牛肉加进去，鸡粉、老抽、生抽2勺，蚝油2勺，先把味道下去，这个时候就要快炒它，再放豆芽、韭黄段跟葱段，锅气十足啊，而且它不油，对不对？哇，好吃！吃完这份干炒牛河，保证你元气满满啊！